挪威的森林前奏讲一下啊，一、二、三。从第三拍开始弹啊，一、二、三。首先一个基弦，这三个音啊，一、二、三。啊，前八后16节奏，这是第一小节最后一拍啊，然后第二小节第一拍，击响之后揉3下啊，2、3、4啊，这个味道细节是很关键的啊。第二拍和第三拍啊，第二拍推弦，第三拍一个单音加柔弦，这没什么可说的。1、2、3、4啊，弹响一下，柔弦3下。这个推弦的音一定要推准的，咪推到升发啊。如果推不准啊，或者是没有把握推准，可以这么练习一下：咪到升发，咪推到升发，这两个音对比。如果你推弦咪到升发跟弹弦咪到升发音高完全一样，你推的就很准啊。这个是需要练习的啊。好，整体弹一下啊，1、2、3。联系穆老师，系统学吉他。